军武大本营，张老师，咱们今天现场来的是一位大拿，而且是一位非常低调的大拿，就是外界都不知道，但是呢，其实非常厉害。您不是一直都很关心网络安全吗？对，咱们军武大本营也是常常都在聊关于网络安全的这种话题。因为您也说过，就未来战争就是网络战为主了。那今天请来的杭特老师，他就是一直在从事这个相关的这个网络安全的工作。网络特工，杭特。我要是介绍您是个黑客，您该不高兴了是吧？还好。其实是白帽子。你说是今儿录黑客，我专门穿了件黑衣服是吗？我要呼应一下，是不是？没想到他穿个白的。对，这就是他对自己的这个身份的定位不一样了。您讲讲黑客和白帽子有什么区别？行，那我可以跟大家普及一下。实际上，这个黑客这个词，实际上有好几种含义。其实每个人对他的理解不一样。那咱们可以先从最早期讲。最早期黑客其实是一个褒义词，是个褒义词。其实最早是指这种能去解决各种各样问题的人，那叫黑客。最早的时候是大概什么年代的时候出现的黑客呀？那就四五十年代，50-60年代，大概是这个时候啊。那后来呢，又出了一个叫 Richard Stallman 的一个大官啊。对，这个人其实在这个咱们的开源圈是很有名的，因为他是宣传我要做 free， 大家可以理解这个 free。其实不是指免费啊，不是指免费，实际上是指自由，啊，因为大家知道，早期其实，比如说各种计算机的专家用的都是那种 mainframe， 就是这种，应该说是主机，对吧？因为那时候还没有 PC 嘛，那这个时候大家都是用的 mainframe， 那每个人都有一个账号，有一个密码，我需要有一个账号，正确的账号，有一个正确的密码，我才能使用这台机器。那这个大胡子就说了，说我希望 free。我希望能自由，每个人都有这个能力去或者机会去用这个电脑。那我为什么不只按了一个回车，我就可以使用这个电脑呢？所以他通过一些技术的手段，其实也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漏洞，把这个机器的控制权拿到了，然后让每个人按一次回车，我就可以使用这台电脑。就是最早的黑客就通过破解一些网络上的一些个破解密码。破解登录密码，我理解不是破解，实际上是通过漏洞。漏洞他不是说知道你的账号密码，他通过后门进去，他是绕开这个正门。对，就是通过后门进去以后获得网络资源啊，共享啊，有这样的一种，其实就是跟那个最早你说的是50-60年代那时候，就是二战期间，当时德国搞那个超级恩尼格玛。你搞黑客应该知道超级恩尼格玛。对。就是密码机，一开始密码机就是很简单的1234566那样的，他把那个现在的计算机都是从超级恩尼格玛那个上面来的，给那个搞非常繁琐，破解不了。英国就搞了一个庄园，一个大别墅，在里头集中了英国所有的脑子最好使的人，数学家呀什么什么奇思妙想的人，每个人脑子都不正常。我原来专门做过这个节目，露出了苦笑。每个人脑子都不正常。你比方说有一人。他是破解密码特别厉害，特别厉害以后他就是人际关系不好，比如说你这个整天就待在那个地方研究你那些玩意儿，所以你每天见了面给人打个招呼，他说啥呢 ？Good morning 啊，他说我昨天说过了，今儿还让我再说一遍，他就不明白为什么昨天说了 Good morning， 今天是早上见了面还要 Good morning， 不是都一样吗？啊，就是每一个人都是特别各色的一些人，最后居然破解了德国的那些密码。就是一个黑客就相当于一个装甲师，一支舰队这么厉害，所以二战的时候英国赢的这个二战是跟破解这个密码，就是慢慢黑客就衍生到50-60年代，计算机出来就成这个了。其实这个 Facebook 那个 Facebook 那个小扎克伯格原来上大学的时候他不好好念书，他就说。咱们原来开个研讨会什么的都是大家留姓名住址电话号码，他就把这个东西弄成同学录，他就开始编这个的，最后这个挺好，最后慢慢他就自己辍学就开始搞出个 Facebook 来。就他这都是属于搞计算机界的脑子很好用的人，
都是一些特别对、啊、老师，就是我们，你看我们智慧的人，一说到黑客啊，想到的都是智力超群啊，但是呢，好像跟我们普通人也不太一样，行为会比较特怪异，是真的这样吗？您自己在这个圈里混了那么久，我觉得这有些是属于这个艺术的加工，因为比如各种各样的影视作品，对吧？会展示这个。周鸿祎还说他那个黑客都开比他好的跑车，你刚才是不是开好跑车来的？没有，我是打车来的。您接着讲啊，都是什么样的人呢？其实我觉得吧。其实黑客其实也是普通人，其实尤其比如说国内外的这些黑客，其实大家可能平常在街上你也识不出来这个人是个黑客，对吧？但是我觉得黑客至少他得有几个特点啊。那第一个特点呢，可能就是一定要挑战权威，也就是说，因为我们知道有很多系统，对吧？有的系统，比如说制造的这个系统的人就说，我这个东西一定是非常安全的，绝对安全，你肯定攻破不了。那么对于黑客来讲，他一定会去质疑你的这种结论，他一定不会信服说你这个东西是安全的。你越说他安全，他就越想办法要破解。哦，就一般的还看不上眼儿。我之所以黑你，对，是因为我瞧得起你。第二个特点呢，我觉得应该是属于他是对技术要很痴迷，而且呢真的要坐得住。因为其实我们知道，其实本质上讲搞这个黑客呀，或者说破解这些是需要很长的这个专注的。你比如说有很多的黑客，他为了破解一个系统，他可能几天几夜不睡觉，所以如果你没有这种钻研的精神，比如说你坐在这儿是吧，有很多很多，比如说这种其他的这种人，可能他坐不住。所以这个可能跟我们他钻研什么呢？有什么，比方说数学，他是哪方面强才行？那软件，他是到底是哪些？各种方向吧，各种方向。比如说像，但是现在普通的黑客来讲，大部分都属于对软件的理解，比如说他需要，比如说逆向。比如说我们有个软件，对吧？他要把这个软件的所有的这个流程是要搞清楚。那这个搞清楚，说白了就是你拿到一个，其实大家可以理解为是一个黑盒子，那它里面到底是怎么运作的，它是需要花大量的时间去分析的。那这个分析是需要很大的时间的，而且你的对象越大，它分析的时间就越长。比如说可能一个小程序，那我可能十分钟就分析完了，对吧？但是如果你特别大的一个程序，比如说咱举个例子，比如说 Office 这种对象，那你可能要分析很长很长时间。而且要很长的积累，比如说可能是要积累很多年，比如一年两年，这都是有可能的。哦，就是反向的、逆向的去分析这个软件。对，就是要把它的整个运作的这些规律都搞清楚，它是用一个什么思路做出来的，得反过来去推出来，是吧？对，是。伊朗那年把那个美国在阿富汗的一个最先进的 MR-170 一个无人机。把这个无人机给它控制在伊朗降落，呼伦盖尔给收回来，那是美国最绝密的一个无人机。完了以后，它能根据这个软件逆向回去以后，找到整个这个无人机的控制的程序。对对对，能行吗？可以。哇，对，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前提是什么呢？就是逆向分析。前提是就是你要分析的这个对象他自己没有保护，因为其实我们知道很多，比如说美军的这种装备，它其实有很多自毁的装置，比如说它有一些机制，你要一拆。它可能这些机制会自爆或者怎么着，它有这种机制，所以如果你不清楚，可能拆完了那就拆完也就不行。那你能够逆向，就是要比那个设计程序的人还要聪明。对，是的。你否则你没有办法逆向。对。你要能开这个锁的话，你得要知道这个锁是什么样的原理。就是发明这个的人，他只需要知道这一种思路就行。但是逆向的人是不是他得要知道各种可能性，然后他才能去试？这其实就是我说的第三个特点了，就是它属于最后一个特点，就是至少它要有很，就我们专业叫脑洞，就是一定要跟别人的想法是不一样的。那其实在阿里我们其实有一个文化叫就是倒立文化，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就是比如淘宝的同学一入职他要学会倒立。那其实目的是什么呢？其实就是让你从换一种视角去看这个世界。反向思维。对对对，就是比如说平常人，比如说看到一条路，他的想法就是我要走这条路，对吧？那黑客可能看到这条路，他就想我怎么不走这条路？对，还有没有别的路？对对对。那我还是不明白，您说的这个黑客和白帽子之间又是什么区别？这其实这就像造刀一样啊，去打个比方嘛，对吧？你如果说你理解，比如说我造刀就是为了掌握这个技术，那我或者我把它用在这个正面，那就是白帽子，也就是说是白的嘛，对吧？我就是为了。
促进大家提升安全能力。嗯，那如果说你用来犯罪，或者说去窃取一些东西，啊、那叫黑帽子，或者说是叫狭义的黑客。它是像一个技术，就是一个双刃剑，看你怎么样去使用它，是吧？但是我特别好奇的，张老师，是杭特老师这里有很多的故事，就是关于这些黑客或者是白帽子的。嗯、过去我们可能对这一群人吧，有一些模糊的一些就像您说的艺术加工的一个形象，以为他们都穿黑衣服像我这样，对对对，或者每天都是待在家里然后对着电脑屏幕行为很怪异的那种，晚上不睡觉，对，我特别想听您讲讲这个黑客传奇吧，就是都有一些咱们这个黑客的历史上有过一些什么特别的人、特别的故事。我还是分享一下比较有趣味性的吧，就是其实我就分析、我就说一个人嘛，这个人真的应该可能很多人也了解，叫 George Holtz， 其实外号叫神奇小子。那其实你看这第一叫神奇嘛，第二是小子，对吧？小子就代表他其实岁数不大，那他其实是个89年出生的，到现在其实也就不到30岁、那他做过什么比如说惊天地泣鬼神的事情呢？就第一代的 iPhone 是他破解的。他是个美国人，对对，然后当时他只有17岁，他就把 iPhone 给破解了。那当时他破解了以后，他把它放到这个，就是当初叫 eBay 嘛，对吧？把它放到正式上拍卖。那最后得到什么好处呢？第一，他得到了3台同样的手机，新的手机。第二，还有一辆跑车。那接下来呢？比如说他是第一个破解 PS3 的，就是索尼的这个游戏机，他也是他第一个破解的。然后后来他跟索尼之间还有一些，比如说诉讼的纠纷，后来敲诈不是，给我多少钱？不是，不给我多少钱，你我不告诉你。您说那个是真黑客了啊？这是白帽子，他就是为了做饭，就是为了好玩。好玩。对，就是他就是挑战权威嘛，因为说白了就是你的设备发，比如说他锁区，对吧？你不能装很多我喜欢的软件，那他破解了以后，他就可以我可以随心所欲的控制这个。所以这个人他真实身份是什么？你们能知道吗？其实就是一个美国人啊，就是也没上大学，上了大学了吗？ 对，我就感觉美国这有出息的人好像这些都在地库，扎克伯格呀，什么比尔盖茨啊，什么乔布斯啊，全都是没上大学就爱好，上了大学以后一看你教那点玩还不如我自己玩的好呢，上个大一大二就自己就把学校给炒了，自己的车库里边很多我们听说过这种黑客的传说，都说这些人特别小，就是有一些那种十几岁甚至几岁的孩子他就能成为顶尖的高手，这个是真的吗？不排除有这种个体的这个超能量的这种人是有的，但是还毕竟是一个少数现象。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不久前有一位医生朋友私信我说，希望我介绍一些战场上的急救知识，但其实啊，论救人我还真不敢跟医生面前班门弄斧，但是在复杂的战场环境下，我们确实有一些用生命和鲜血换来的宝贵经验，今天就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随身携带的急救包和民用的有些差别，而且还不止一种，给大家展示一下啊，这几个包都是有特殊的作用的，打开的方式也很有特点。看啊，拉开它，哎，里面的东西还不会掉。然后是什么？压力止血带。为什么这种小包里面只有压力止血带呢？就是说你在急救一个人受伤的时候，首先要做的就是止血。在战场上救人的优先等级是先控制大量的出血，保证重要脏器和大脑的血液供给。四肢和头部在战场上受伤的几率很高，所以止血带是最关键的急救装备。首先要把它的血给止住，你才可能进行下一步去挽救他的生命。那么止住血之后呢，第二件做的事，也就是第二等级的事是什么？当然就是通气了。这里说的通气是保证呼吸系统循环畅通，清除口鼻异物，心肺复苏，排除气胸等等，都是为了通气。所有的这一切保证我们的血液正常的往它的大脑里面提供氧，这都叫做通气。由于战场上躯干部中弹是常见的伤，所以我们的另一个急救包里会携带两种特殊的装备。在我们军队里面，大家看啊，那这个是通气的工具，一个单向气阀，就是我们胸部中弹了之后，你把它贴在那个弹孔上面，然后它会吸气的时候
气体不往里面进，但你呼气的时候它会出来，以调整它胸部的压力。然后气胸针啊，一旦形成了气胸之后，把它插进在两根肋骨之间插进去，然后放出一点多余的气体，以保证它呼吸顺畅。还有剩下的就是一些包扎的辅料等等。包扎是防止它的伤口感染，防止它产生第二次损伤。包扎也包括了固定在里面，就比如说骨折，我们的大腿或者小臂骨折了，你一定要在安全的情况下给它用非常合理的方式固定好。为什么？否则的话你抱着它走，它的骨头啊，在它的肌肉组织里面来回的这样切割，那个骨头茬是非常锋利的，会切断它的动脉。总结一下啊，战场急救按照优先等级排序，第一是要控制大量出血，第二要保持呼吸的循环畅通，第三是固定和包扎。那还有一点非常重要，就是把急救包放在触手可及的地方，并且让你的同伴知道它在哪里，这样才能在争分夺秒的危机关头救上你一命。急救这种东西其实讲起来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庞大的一个体系，非常复杂，但是来日方长，我们慢慢的去讲，我希望大家能够多了解急救方面的知识，在关键的时候可以救到你的队友，可以救到你自己。关心军事的人一定要关注军武大本营微信公众号，在这里有局座张召忠和各界大咖谈笑风生，有著名军事评论员每日点评最热新闻，还有特种兵吴兴磊上天下海带你了解最专业的军事常识，以及最新最火的各项军事展览盛会，这里都独家全即时报道。现在即刻关注军武大本营微信公众号吧，打开微信点击右上角加号，选择添加朋友，再选择公众号一栏输入军武大本营，就能加入我们了。就您接触过的，就是咱们现在吧，就是说现在这个时代来说的话，各个国家的这些黑客，哪些国家比较厉害？那我觉得刚才说的是美国的嘛，对吧？嗯。那我在我的印象里大概还有这么几个国家，一个是比如说以色列。以色列厉害。对对对，那肯定。以色列它特点什么呢？因为首先以色列是全民参军的，也就是说年轻的时候必须要参军。嗯。那很多很多这种参军的这种人，他愿意走这个技术这个途径，对吧？我们知道这个以色列有著名的什么8200部队啊，是叫8200部队是吧？啊，对，所以他基本上有这个从业的经历，而且以色列人就犹太人嘛，特别的聪明，聪明。他是一个就是他的知识是很跨界的，所以他对很多的东西特别了解。嗯。那么前几年这个阵亡病毒，那就是美国跟以色列是联合搞出来的，那通过这个东西把这个伊朗的这个核设施给破坏了，对吧？所以以色列这块是很突出的。嗯。而且以色列认为，这个网络安全这块是他的国家的一个非常值得去宣传的东西，啊，哦，对，然后还有呢，就比如说像这个俄罗斯，俄罗斯也厉害，对对对，啊，俄罗斯呢其实是属于职业化，利用黑客技术来做职业化犯罪，做得非常的，嗯，非常的溜。那他们就不是白帽子了，这种会比较少，这种会比较少，对，因为以色列俄罗斯本质上，怎么讲，他其实他的经济犯罪跟这个黑帮其实都是结合在一起的。哦，对，他们黑帮也会运用网络攻击，而且用的技术也很溜。现在美国不是在黑这个俄罗斯吗？嗯，就说特朗普这怎么能当上总统呢？就说是俄罗斯，就是你俄罗斯黑客搞的啊，操纵了这个选举，改了选票啊。你们业内人觉得这种传闻有可能是真的吗？这个我不能简单的做评价，因为可能会引起这个外交事故。那还有一个国家呢，就是印度啊。印度其实大家可能觉得，因为印度黑客在印度的说白了白帽子，在我们的概念里其实更多的叫赏金猎人，就是他是专门负责什么呢？就是因为大家知道印度这个整体来讲这个经济还是稍微落后一些，对吧？但是印度有几个好处，第一，他的英语是 native 的这个语言，那还有呢，就是说他们对于这个计算机或者网络是一个接触的非常早的，对，而且印度的这个软件外包啊，或者说网络这块的技术都比较发达。那么对于一个比如说家庭条件不好，但是他又有计算机知识的人，他又可以成天坐在家里，对吧？我就在全世界范围内去找各种世界网站的漏洞，然后他把这个漏洞找到了以后，他就把这个东西上交给官方，然后换取这个奖励。那其实因为大家可以去经常去看看，比如说各种各样的这种公司的这种漏洞的排行榜，其实有很多这种印度人，
啊，他们就靠这个作为谋生，就他一天到晚就在家挖漏洞，起药漏洞。他可以靠这个挣到很多钱吗？对对，那甚至说他一年可以挣几十万美金。现在美国像这种大的，这你像谷歌不是，对对对，不是劈柴吗？嗯，劈柴一吗？都是印度裔的。现在这个电子行业的高管呀，好多都是印度裔的 CEO 啊，这些东西印度人。就个体来讲，印度人特别聪明，软件设计什么的。那他现在发展不起来，是因为他这个社会制度啊，他没有办法接住力量办大事。还有就是这个，还有一个国家可能大家会觉得比较意外，就是波兰啊。波兰的这个黑客其实能力也是非常强的，因为其实波兰从历史上讲，它是一个东欧国家，对吧？波兰其实它的传统是它的数学非常好。大家要知道，其实作为黑客来讲，你的思维是要有逻辑性的。其实你要通过一个很缜密的逻辑性，你发现别人的错误，对吧？那其实在业界有很多的这种著名的黑客或者说白帽子吧，都是从波兰出来的。那我们中国怎么样呢？中国整体上讲呢，我觉得在这个单点的能力上还是比较不错的。就是说比如说在某些类型的这个漏洞的这个破解或者挖掘能力，技术点，对，但是在整体上讲，那相对于美国，那真的还是要差，还比较大的差距。就是现在在您身边，您的那些从事这个安全的同事们，他们一般都是什么样的背景过来的呢？关键看你讲哪一部分是做工的呢，还是做房的？工和房，这还是不一样的。因为其实在我的理念里，其实，这个跟这个。咱们讲的这个军事上的这个攻防其实还是差得很大的，因为军事上的攻防，比如说咱们常说的这个红蓝对抗，对吧？红军跟蓝军对抗，就比现在这个朱日和的这种训练，它其实本质上这个红军跟蓝军它是一个，其实工作内容是一样的，但是对于这个安全网络攻防来讲，你做攻跟做防其实它是完全两个不同的性质，都不认识。不是不认识，双方人都不认识。不是这样，就是实际上就是说你做攻的这个技术跟做房的这个技术其实也是两套体系，不是说我工做得好，我反过来这个房就能做得好，这个是两者之间是没有必然关系的。所以张老师，我们今天请韩涛老师来，其实他之前给我讲了一个观点，这个我之前没有听人讲过，就是他觉得因为我们现在看到的很多像我们刚才讲的黑客也好，白帽子也好，觉得网络安全就是挖漏洞，就是找各种各样的漏洞然后去把它给解决掉。可是从您的观点上来讲，您觉得找到漏洞并不能解决问题，有时候反而会加大这个问题，是吗？对，我其实觉得现在就是在这个行业里其实有两个这个大家的误解或者说错误的观点。一个观点呢，就是说认为比如说我这个系统只要是跟外界是隔离的，对吧？只要是隔离的，他认为这就是安全的，就拔掉网线就安全了吗？就是，说白了就是比如说我有一个专用的网络局域网啊，对对，只要我这个局域网是保密的，对，所有的保密的都在这儿，物理隔绝，对，我这个房间物理隔绝，跟外头没有电缆也没有 WiFi， 认为是安全，其实不是这样的。因为现在比如说第一有好多种技术，比如说我即使没有物理网络我也可以做这个数据的交换，比如说我可以把数据也偷出来，这些技术都是有的。第二呢，就是说历史上有很多事情，比如说像刚才讲的这个阵网病毒，对吧？那伊朗的这个浓缩铀的这个网络它其实是完全物理隔绝的，但是美国人或者以色列人可以派一个特工，我插一个 U 盘，我一样可以把这个恶意的软件给架到你的网络里，对吧？包括去年的这个 WannaCry 的这个病毒爆发，其实我们也会看到就是各种各样的这种所谓的隔离的网络都爆发了这种病毒，所以这个观点实际是我觉得是不对的。那还有一个观点呢，就是就比如说我怎么让一个系统变得安全呢，我就是不停地挖漏洞，什么时候把这个漏洞挖干净了，我就认为这个系统是安全的了。这个其实我的理解也是不对的。因为其实我跟大家打个比方，就好比这个，因为现在咱们经常愿意说割韭菜嘛，经常愿意用这个来作为比喻，对吧？那其实我把这个防护这个挖漏洞这个形式其实也用这个作为一个比喻啊，就是说比如我们现在这有一块地，对吧？层出不穷。那现在有了韭菜了，那我现在我韭菜其实代表漏洞，那我一个镰刀下去，对吧？你认为我比如说我把这个韭菜都割干净了，这个漏洞是不是就没有了？但现在的形式是什么呢？就是第一，你这一刀下去，谁都不敢说我把这个韭菜全都割干净了，因为说白了漏洞有很多，每个人可能只能发现一部分，甚至一小部分。
第二呢，这个韭菜它还会长啊，对吧？你现在割的干净了，它接下来还会再长。就漏洞还会再生长吗？对对，是的。因为那肯定是嘛，你就是他讲这个道理，就是杀虫剂的原理嘛。嗯。敌敌畏啊，然后哇一喷，所有的死了，苍蝇蚊子全死了。然后哎，过几天又长出新的，你再拿敌敌畏不管用了，它有免疫力了。嗯。它有免疫力了，不能用 U 盘啊，大家都不用 U 盘，不用 U 盘就安全了吗？对不对？所以说我物理隔绝就行了吗？所以说慢慢它逼着你，它会产生新的漏洞。对，还有就是因为比如说我现在可能负责的就是这么一小块嘛，对吧？那可能再过几个月，那我可能负责的可能是一公顷了，再过几天可能是一平方公里了。那如果说你这样还是持续不断的这种挖漏洞，其实你挖也挖不完，挖不过来。对，嗯，所以如果说只是去挖漏洞，我觉得如果是持这个观点，这个企业如果它真的作用是为了保护，那我觉得它是有办法做不好，是有办法做不好。嗯，因为这个东西就正向的安全体系建设和反向的漏洞挖掘，它是两个体系，不是说我漏洞挖完了，这个安全体系就能建设起来了，它完全是两套。嗯，这其实我再给大家打个比方，可能大家更明白了啊。其实挖漏洞其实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个拆迁队，嗯，对吧？拆房子，我就是对我要把这房子拆掉，找这个结构的弱点。嗯，但是安全建设是什么呢？其实更相当于是一个，第一，我要有这个建筑师的角色，对吧？我要做这个安全的设计，嗯，就是怎么样我设计的是安全。第二呢，我要有施工队，对吧？嗯，我安全的设计，我是不是能实现的好？第三，还有监理队，就是你实现了，我到底实现的对还是错，有没有哪些问题？再包括最后，甚至说像物业，对吧？你的房屋都交付了以后，维护这个系统的维护，就其实有大量的工作要做。远远不是说我挖个漏洞。这个安全呀，计算机安全是相对安全，你不能追求绝对安全。嗯，你追求绝对安全是不可能，永远不可能。所以我在这方面就特别想听杭德老师讲一讲，比如说美国，嗯，他们是怎么做的，在这块儿，他们所谓的美国是最先进的，那他们是怎么弄的呢？啊，这块其实确实美国在这方面的技术是真的是世界的 number one， 这个是毫无疑问的啊。我可以举个例子，嗯，比如说大家会经常看到新闻说美国人政府说我哪个系统被人入侵了，对吧？你看他成天叫嚷说我被入侵了，那为什么呢？就这里面有就第一，他有能力知道，因为其实现在大家经常会打个笑话说世界上有两种组织，第一种组织是被人入侵了不知道的，第二种是被人入侵知道的，也就是说美国政府至少别人入侵他是清楚的。第二呢，他甚至能知道你是张三李四还是王五，你是从哪个国家的黑客，通过什么样的技术来黑我的，嗯，也就是说他其实是知道的，但是他为什么要说呢？因为你说了以后对于这种攻击方来讲，这是一种压力，这是一种政治上的就是这种压力，对吧？你不说其实很多东西就做不到。那还有呢，就是说美国人在这种安全的防护的这个体系化设计上做的是非常好的。这里边如果展开的说，比如说这个比如说美国，对吧？它第一，它有全球的这种获取数据的能力，也就是说，比如说咱们看新闻，美国可以去窃听这个德国总理的电话，嗯，那就是他想听他就能听，对吧？嗯。第二呢，它有全球的这个，它收集了数据以后，它有全球处理的能力，也就是说，我收集了大量的数据，我处理不过来，我不可能人去看呢，你不可能说让一个分析师在这不停的去听电话，或者是看网页，或者看视频，对吧？它一定有各种各样的机制来处理。那我这里边可以举个例子，比如说美国它有各种各样的项目来处理，比如说大家可能感到很奇怪，比如说这个非洲，对吧？一个小国发生了一个什么部落的斗争，然后美国政府就去掺和一下，嗯，对吧？它为什么有这个能力？就是因为它能识别，比如说它的这个情报原理，它能知道，哎，有这种语言的消息，它能自动化的去把这个东西提取出来。你说你的家里边的财产，所有的东西信息全挂在这上的，最后给你断网。就像阵网病毒似的，伊朗搞这么多年核建设，纳坦兹吗？啊，核建设最后一弄，啊，热烈庆祝，我们第一台核电站啊，这个运行成功，下边并网发电，一摁按钮，没啥也没有，废了，一直到现在还废了，那就这么一个。因为现在呢，其实整个业界的这种感觉就是，大家都会去愿意去当这种明星，对吧？嗯，比如说这种现在各种各样的比赛，大家都愿意去做工。嗯，但这个其实本质上讲，从现在的这个整个的社会的这个矛盾来讲，工作能力其实并不是最主要的。嗯，其实我们最做的最差的，
其实是做这个防护这块。刚才其实我也讲了嘛，就是大家都有核弹，对吧？其实谁都不怕谁，但是问题是你又没有这个防御能力。如果说你没有这个防御能力，那你将来就只有被打的份儿。但这块能力其实是很难建设的。其实是防护，你咱们今儿聊的都是你阿里企业内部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其实，在20年前，当时我最早对这个事引起重视，就是当时2001年，中美撞击事件之后。中美撞击事件之后呢，就是当时因为我的网络战争书已经出来了，大家就感觉这个我们应该用网络去攻击美国。当时就是全世界的网民联合起来，就集中时间去攻击美国海军、美国国防部的网站，真的就给他插上红旗了。大家感觉哇，这好，我们网络战争啊第一次实现了，就当时是这么来的。那个时候我就意识到这个问题太危险了，所以当时媒体采访我就说，我说我现在真正感觉到网络战争怎么一夜之间就爆发了，我说以后需要呢从国家层次立法，就网络安全法，就是要界定这个什么叫网络攻击，什么叫网络防御啊，要把企业的这些东西变成一些社会的东西。其实到现在还没解决这个问题。